先生有呼吸中止症，太太的困扰是什么？刚开始我就觉得说，怎么常常开车的时候都会开没多久哦，可能从高雄还不到新营的时候，他就说，我已经有点累了。我说什么啊？不是才开从高雄出门而已，怎么会这样？然后累成这样，他就说，可是就很想睡觉，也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我跟他讲说，那这样子你有没有去看医生？怎样？他说这个就也不知道怎么去看这种医生或怎样，因为也没有办法药医或什么之类的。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那你再问看看有没有其他的方式。后来刚好辗转知道说，有这么一个好的产品，然后是科林的部分。然后我就说，那你用看看啊。那你用了之后，我们再来看说有什么效果。然后他用了之后，第一天、第二天，怎么开始没有声音了？我不用再跑去客厅那边睡觉这样子。